婆婆出车祸那天，情况危急，只有我丈夫马克和她血型相同，那是种罕见血型。可马克这位大学教授却忙着给高中初恋的儿子辅导小学作文。上次我及时找到马克，婆婆才捡回一条命。但后来她初恋的小混球乱动配电盘，厨房炸了，母子俩都葬身火海。我把婆婆照顾出院后，马克绑架了我，用鞭炮和炸药把我裹得严严实实。我被炸得粉身碎骨，可他还不解气，又一刀刀捅向我。萨拉和小弟米的死全是你的错，他嘶吼着，凭什么他们死了，你却能好好活着？我要让你尝尝他们死前的痛苦。再次睁眼，我竟回到了婆婆出车祸那天。这次我拉黑了马克所有联系方式，还关掉了手机。或许这次他初恋儿子的作文真能写好呢。消毒水的刺鼻气味让我瞬间清醒。转头望去，只见婆婆被抬下救护车，我一定是在做梦。作为医生，我的第一反应是检查她的伤势，和上次一样，内脏大出血，必须立刻输血，否则她必死无疑。我知道马克是唯一的匹配者，但这次我只做医生该做的事，绝不多管其他。送手术室，加急查血型，通知家属。血型报告出来后，年轻护士焦急地跑过来，刘易斯医生，患者是罕见的 O 型阴性血，血库没有库存，怎么办？我放下手术刀，摘下面罩，等家属来，希望有人能匹配。医院联系了公公汤姆，他气喘吁吁地跑进来，亲爱的，出什么事了？爸妈出了车祸，被半挂 truck 撞了。我已经做了止血手术，但他失血太多，必须输血。平时沉稳的汤姆开始踱步，那怎么办？我和他血型不匹配啊。突然，他眼睛一亮，马克，他和你妈血型一样。他人呢？你给他打电话了吗？我故意提高声音，装出焦急又委屈的样子，眼眶瞬间泛红。爸，刚才太乱了，我手机没电，还没来得及给马克打电话。汤姆把他的手机塞给我，我去缴费，你现在就打。让他立刻过来。关键时候儿子不在，养着有什么用？看着他的手机，一阵眩晕袭来。那个曾发誓永远爱我的丈夫，自从初恋回来后，早就变了。我请病假，只为让他去接初恋的儿子放学。我想和他好好谈谈，他却不耐烦地挥手打断。克莱尔，你怎么回事？我对你还不够好吗？每天都给你带晚饭，学着感恩点。可他带回来的晚饭全是初恋母子吃剩的残羹。那个在家从不碰家务的丈夫，如今天天去给初恋打扫房子。我作为他的妻子，连问句话都会被他骂，烦人。我曾以为只要我忍气吞声，他至少会回头看看这个家，守住我们的婚姻。可结果呢？我被他残忍杀害。那段痛苦的记忆让我瞬间拉回现实。我拿起汤姆的手机，打开录音功能，拨通了马克的电话。听筒里传来他的声音：喂，爸，怎么了？是我。妈出了严重车祸，正在手术，你现在必须过来。听到我的声音，马克的语气瞬间变了。你怎么拿爸的手机打电话？又想耍什么花样？克莱尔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今天别给我打电话，我忙着呢，特别忙。他的声音越来越大，你是不是盼着妈出事？你心里太扭曲了，难怪我受不了你。再烦我，我就一周不回家，你试试。没等我说话，他就挂了电话。汤姆缴费回来，急忙问，马克来了吗？他说我盼着妈出事，还说不信是真的，让我别烦他。我一边哭，一边把手机递给他，播放了录音。汤姆气得脸通红，这个白眼狼。我亲自给他打。他拨通马克的电话，开了免提。响了几声后，马克的怒吼从听筒里炸开。克莱尔，我都说了，别烦我，听不懂人话吗？告诉你，我一周不回家，你这个丧门星，赶紧滚。电话再次被挂断。汤姆的手僵在半空，嘴巴张着，不敢相信这话是他儿子说的。就在这时，护士慌慌张张跑过来，
刘易斯医生，患者血压骤降，伤口又出血了，仪器快撑不住了，半小时内不输血，人就没了。汤姆终于回过神，浑身发抖。我哭着自责，爸，对不起，都怪我。马克以为我故意搅他给初恋儿子辅导，根本不信我。这可怎么办啊？妈快撑不住了。汤姆拍了拍我的肩膀，声音发颤，不怪你，是我们没教好他。我再给他打，还有半小时，你妈还有救。汤姆一遍遍地拨马克的电话，可对方始终不接。他气得把手机摔在地上，瘫坐在椅子上。我扶他起来，爸，用医院的电话打吧，他或许会信。我打他肯定不信，你用医院的座机打。汤姆抓住这最后一丝希望，点点头，跟着我快步走到护士站。我用医院的座机拨通马克的电话，没响几声就通了。没等马克开口，汤姆就嘶吼道，你这个不孝子，立刻来医院，你妈在抢救，半小时内不到，你妈就死了。要是你妈有事，我这辈子都不认你这个儿子。汤姆的声音里满是绝望，可马克似乎完全没听进去，只不耐烦地叹了口气，爸，克莱尔说妈出事也就算了，您怎么也跟着起哄？您总是偏着他，所以他才敢无法无天。当初我听您的，娶了您选的女人，现在我就不能为自己做点事吗？您为什么帮外人拦着我追求幸福？让克莱尔接电话，他肯定是疯了，故意不让我顺心。我夺过电话，声音异常平静，马克，我们没开玩笑，爸也没帮我拦着你，这是真的。这时，听筒里传来一个小男孩的声音，马克叔叔，我还是不会写，我不想学了。你必须帮我写作业，不然我不让你见我妈妈。孩子一直哭闹，马克的语气瞬间软了下来，好，好，叔叔帮你。不过这是我们的小秘密，别告诉你妈妈，好不好？接着，一个女人的声音响起，马克，没事吧？你接了好一会儿电话了，要不你先歇会儿，我给蒂米点外卖就行，你去忙你的。马克连忙说，萨拉，怎么能让你和蒂米吃外卖呢？你身体不舒服，得好好休息。没事，就是那个疯女人又来烦我，跟条疯狗似的，她明天要是出车祸死了，我都不意外。马克咬着牙，语气里满是恨意，克莱尔，我告诉你，你再喊也没用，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你盼着妈出事是吧？等我回家再跟你算账。再打电话，我们就离婚。他挂了电话。我开了免提，在场的人都听到了。所有人都明白，再打电话也没用，马克不会来。汤姆觉得颜面尽失，脸涨得通红，靠在墙上喃喃自语，我们家造了什么孽儿？周围的人开始窃窃私语，声音不大，却句句钻进我耳朵。天哪，没想到刘易斯医生的丈夫是这种人，出轨还这么理直气壮。是啊，刘易斯医生多能干啊，又温柔又厉害，我一直很佩服他，真没想到他家里这么糟。哎，人无完人吧，可这也太丢人了，换我都想找个地缝钻进去。这根本不是他的错，是那个男人的问题，连亲妈都不管，简直不是人。老太太真可怜，养了这么个儿子。我站在原地，一言不发。他们说的对，我嫁了个魔鬼，现在所有人都知道了。换做以前的我，早就羞愧的辞职，找个地缝躲起来，再也抬不起头。可我已经死过一次了，如果不珍惜这次重生的机会，那我还不如死在那个房间里。越多的人知道马克的真面目，对我越有利。时间过得飞快，10分钟又过去了。就算马克现在回心转意，也来不及了。汤姆用绝望的声音问我，亲爱的，真的没别的办法了吗？要是能捐血，我把我的血全给他都行。就算血型不匹配，多输点说不定也能。他撸起袖子，把胳膊伸过来，克莱尔，抽我的血吧，肯定有办法的。看到他这副模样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。马克以前跟我说过，他曾给一个患白血病的学生捐过血。那件事在学校里闹得很大，很多师生都去做了配型，最后只有马克匹配成功。他还因此得了救命恩人的奖状。那个学生叫凯文。
马克捐血后，凯文还需要后续治疗，可他付不起费用，是我给了他$8000救急。更关键的是，为了方便治疗，凯文在医院附近租了房子。有希望了，婆婆还有救。只要婆婆能活下来，我就立刻跟马克离婚，绝不犹豫。我拿出自己的手机，开机后弹出几条消息，我没管，直接找到凯文的号码。心跳得飞快，他会接电话吗？电话响了一遍又一遍，没人接。我又打了一次，以为他没听见，可还是没人接。就在我心灰意冷时，电话接通了。喂，刘易斯太太，是凯文。我急忙说，凯文，是我。你现在能来医院吗？我婆婆出了严重车祸，需要输血，你和她血型匹配。求你了，凯文，帮我救救她。凯文却叹了口气，刘易斯先生说的对，我早该知道你是这种人。你就是嫉妒心太强，为了阻止刘易斯先生做自己想做的事，什么都做得出来。他跟我说了，让我别接你的电话，还说你可能会谎称你婆婆出事骗我。我真不该接你的电话。我的心瞬间凉透，血液仿佛都冻住了。凯文，你听我解释，我没撒谎，也没恶作剧，谁会拿这种事开玩笑啊？凯文粗暴地打断我，刘易斯太太，为了拦着刘易斯先生，你至于吗？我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刘易斯先生怎么忍得了跟你过下去？你觉得我该信谁？是救了我命的人，还是一个善妒的女人？凯文，刘易斯先生是救过你，但你上5次化疗的费用是我付的，没有那笔钱，你活不到现在。凯文的语气更冲了，刘易斯先生是你丈夫，他的钱就是你的钱，说到底还是他付的化疗费，跟你没关系。别烦我了，我要拉黑你，再也不想跟你说话。凯文挂了电话，我最后的希望也破灭了。汤姆看着我，眼神空洞，真的没别的办法了吗？我摇着头，眼泪止不住的流。我第一次看到向来坚强的汤姆崩溃大哭，她和婆婆一直对我很好，这也是我当初没离开马克的原因。现在我终于要解脱了。我一边安慰汤姆，一边等着婆婆的生命走到尽头。婆婆最终还是走了，我心里五味杂陈，对马克的恨意更浓了。4. 汤姆再也承受不住打击，在医院晕了过去。我安排他住了院，他抓着我的手说，葬礼的事他来处理。亲爱的，我真不知道他把你欺负得这么惨。要是早知道，我早就把他赶出家门了。我抱了抱他，说，爸，别自责了。您和妈一直对我很好，我很感激。我当初会嫁给马克，是因为他曾对我很好，还发誓永远爱我。汤姆和婆婆也待我亲切，所以当马克求婚时，我答应了。马克曾说，以后我们的孩子要叫克莱尔。我问他为什么，他说，克莱尔是我生命里唯一的阳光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高中初恋的名字也叫克莱尔。他的网名一直是克莱尔，我以前还觉得很甜蜜，让他改掉，他却不肯，说用了很多年。每次我们吵架，他都会把网名改回克莱尔。结婚后，马克对我越来越差。我问他为什么，他却说，我不想再装了。你也就一般般，能嫁给我，有房子住，该知足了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难熬的日子越来越多。我疲惫地走出病房，想起之前开机时弹出的消息，点开一看，全是马克的照片，他在给萨拉打扫房子，还有他们俩躺在床上的照片。最后一张是马克跪着举着牌子，上面写着，为了让萨拉开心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消息里还写着，马克忙着给他做家务，陪他睡觉，累得没时间去救他妈妈。他太过分了。看着这些照片，我恨不得立刻毁掉他。我一直知道马克出轨不对，却没料到这个女人也这么恶毒。她发这些照片，就是为了羞辱我。等着吧，这场游戏赢的人会是我。萨拉，马克，你们等着。5. 马克消失了3天，我一直在帮忙处理婆婆的葬礼。整理婆婆的重要文件时，我发现了一个真相，萨拉发的那些照片才是婆婆出事的原因，
婆婆看到照片后情绪崩溃，马克却开着车以160英里的时速狂奔，最后撞上了半挂 truck。我必须为婆婆讨回公道，可警察却说没办法。他们说，就算有萨拉发照片的证据，她也可以谎称是开玩笑，没有恶意，我的案子很难成立。我对警察说，就算她能逍遥法外，我也要报复。我会等，会一步一步来。1周后，婆婆的葬礼到了，马克终于回来了。他穿着7天没换的衣服，浑身臭味，还把一袋子女人和孩子的脏衣服扔在地上。我看到袋子里有很多女人的内衣，一阵恶心。我不知道马克这么做是为了讨好萨拉，还是他们有穿脏衣服的怪癖。马克指着袋子说，把这些洗了。我拿出手机，前一天刚装的隐藏摄像头已经开了。我等这一天等了太久，终于能说出心里话了。别跟我说话，你从没告诉过我，你在跟一个有孩子的女人睡觉，这1周还跟你的情人鬼混。算你运气好，我没立刻跟你离婚。马克怒吼，你以为你是谁？再敢这么说，我就跟你离婚。我看着他，冷冷地说，我妈，也就是你妈，已经死了。